合欢山不仅是国内著名的风景区，也是冬季游客赏雪的好去处。而锦衣合欢山旁有一座属于陆军航特部特战训练中心的五岭营区，它是培育国军高山寒地特种作战能力的摇篮，俗称五岭寒训基地。五岭寒训基地位在合欢山主峰东南侧山谷中，海拔高度3089公尺，外界形容它是国军最高学府。不但是国军唯一的高海拔训练单位，更是全东南亚仅有的寒带作战训练基地。我们五岭基地主要是进行国军高寒地作战及高寒地救援训练，是国军唯一的高海拔训练基地。因为这里海拔高达3000公尺，所以天候及地形的条件非常的严苛，暴晒日照，紫外线特别强，空气稀薄，气压低，日夜温差大，尤其是冬季的特别寒冷，像最近的天气几乎都在零度以下，而且高山的地形复杂，结冰的路面容易打滑造成意外，对受训的学员的身体以及心灵都有非常大的挑战。由于寒地训练需要气候条件的配合，因此五岭寒训基地只在冬季招收特战部队官兵进行训练。师训的班队包括山寒地特种作战师资班及特战营搜索排高寒地专精训练，课程着重在磨练学员耐寒习性，培育寒地特种作战战技以及高寒地灾难救援的能力。其实在平时，他所受的战技技能，在战时是他的作战技能，但是呢，他在救灾的时候，这一部分的技能，他是可以转换成他的救灾技能，比如说绝壁的攀登，或是垂降，然后以及滑车系统的吊挂，这些技术如果把它运用在救援上，其实也是可以共用的，共同的。好，比如说九月在五岭停车场牌楼那边有一个游客，他因为拍照不慎坠崖，那时候我们接获翠峰派出所的通知，然后我们有请示过指挥官后，我们就带着侦察牌上去实施人员的吊挂，就是从大概70几米的山谷里面把人员把它吊挂上来，那这个就是运用我们特战特有的各种装备器材以及平日所学的各种滑车系统的运用，然后把人员从山谷里面把它吊挂上来到路面，然后实施后送。由于国家非常重视这些灾害技能，所以在我们受训期间也能习得这些各项技能，不管是在平时或者是战时，都能这个灵活应用来完成各项任务。不仅如此，冬季期间，陆军第十军团586旅亦会派遣装甲车进驻五岭营区，执行寒雪灾紧急救援勤务，运用履带型车辆。在雪地机动便利的特性，多次协助车辆与民众脱困，广受好评与肯定。在国军积极推动募兵制以来，不断鼓励生力军加入部队行列，其中派赴五岭基地受训的学员即有许多各怀绝技的志愿役士兵，他们部队资历虽浅，却能展现出青出于蓝与勇于接受军旅考验的坚定斗志。我受过 ENT1 里面学到的初级救护能力，让我在这次的训练当中可以充分的发挥当时所学的技能。那这次在这次山地师资班里面
我担任的是救援手，那可以帮伤患包扎，还有上颈圈跟上长背板的动作。来到3000公尺的海拔，其实呼吸的时候有一点特别稀薄的感觉，因为这边平均温度几乎都在零度以下。那其实有些运动员会到高山上，用这样的方式增强自己的体能。其实我渐渐也觉得我的体能有慢慢增强了，虽然现在氧气有点吸得吸不饱的感觉，可是日子久了就习惯了，体能也渐渐变好了。在我当职业军人这7年内，我已经完成我买房子的目标及从国中学历变成大学学历的目标。然后这段时间对我而言是一个人生中很大很重要的一个阶段，所以我觉得当职业军人与完成梦想及目标是不会有冲突的。我们有一双手，我们有一条心，当我们永远在一起，永远不分离。好干巴的弟兄情同手足，当我们永远在一起，永远不分离。